好了，乡亲啊，这个寒流报道，一挂高山继续来落雪。这个苗栗雪霸国家公园的雪山是一大片银白色的世界。啊，那台中福寿山农场的农业区搭配着红色的布棚厝，都亲像是雪中红，相当的美丽。好，现在的位置再三6.3张，现在雪还是不停的下哦，积雪已经目前达到10公分了。雪霸国家公园的雪山前一天暗时开始落雪，规个山头拢变作一个银色的世界，连雪山的山顶嘛盖一层雪，登山客拢真惊喜。第二座百叶就看到雪迹，真是太幸运了！耶！原本去上桥岸上，寒流的水汽会豆豆减少，不过雪山暗时开始落雪，一直到出日头也是在落。日头下骹看起来真美丽，还是一直下，雪一直下不停。当然，就算是要备妥所有的雪地装备，包括雪地三宝、冰爪、冰斧、冬跟头盔，都要带备齐。台中福寿山农场一透早嘛落雪，红色棚厝嘛好雪盖的，变作雪中红的美景。我们的苹果帐，哇，像撒了糖霜一样的苹果。这波寒流带来水汽，和原本较少落雪的关山嘛开始落雪，和游客拢真欢喜。